哇，好爽！哇，好喝。这个丫头一出宫兴致就这么好。皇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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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门啊，皇妹！热死我了！哇，好热！皇妹，皇妹，怎么了？你准是喝醉了。以前就有这样的毛病，喜欢喝酒，偏偏呢酒量又不行，没喝几杯就醉了，一醉就会旁若无人的且歌且舞。呀，是在宫里边憋坏了，这出宫啊就跟撒了欢的马似的。皇儿，皇妹，开门！皇儿，皇妹，皇儿，皇妹。好，漂亮，好！姑娘，你下来唱，这三个就是你的了。皇妹，快下来！简直是不成体统。皇儿，别唱了，快进去。可是我还想唱歌呢。我唱歌好听吗？好听，再来一个。我手上这对坠子就当个天头，如果你能让我兄弟高兴的话，它就是你的了。好，继续唱给你们。好，哎，对了，如果这个耳坠您不喜欢，簪子也不喜欢，这还有金镯子哟。下来，姑娘，下来，这个是给你。快把梯子搬过来，快！下来，别唱了，快进去，进去。都喜欢听我唱歌，对吧？再来一个。来，姑娘，也给你戴上。来，伸出手来。金镯子，我才不要什么金镯子呢！不要。这个不喜欢呐，没事，爷还有杨志毅的镯子呢。皇妹，狗下！小心老爷！谁啊？你呀，好大的胆子，敢搅爷的好事儿！你哪来的？搅你好事怎么？啊！你再动我一下，我动你怎么了？找死啊你！啊！